拆卸磨豆机组，拔下箭头处右磨豆机的电源线，同时向外翘起箭头处4个卡扣，取下导粉转接口盖，拔出冲泡器排风管，拔下右磨豆机霍尔传感器线束接头，向上直接提出磨豆机，右磨豆机拆卸完成，拔下箭头处左磨豆机电源线，拔下粉料排风管，拔下左磨豆机霍尔传感器线束，向上拔出磨豆机，拔下磨豆机电源线束，拆卸左磨豆机完成，安装磨豆机，取出左磨豆机，对应插上电源线束，线束接头一大一小，注意不要插错。对应位置放置磨豆机，注意不要压到线束。连接霍尔传感器线束，安装粉料排风管，插上左磨豆机电源线，取出右磨豆机，将电源线穿过底部通孔并整理至主板处。对应位置放置右磨豆机，连接霍尔传感器线束接头，装回抽风管，插上右磨豆机电源线束，安装导粉转接口盖，安装完成。